来喝彩之前呢，我是在餐厅做端盘子的服务生。那个时候其实还不太知道自己的人生目标，而在偶然之间呢，我看到了喝彩的一些课程广告，那于是我就开始了解。到最后，我最有兴趣的一门课程就是室内设计，于是我开始了我的学习之路。而在这边呢，我学到了不管是软体的绘制、实物的一些理念以及设计的方法，我都算略有皮毛的认识，所以还蛮感谢喝彩。那到课程比较后期的部分呢，我去面试了设计助理，也很幸运的让我面试上，一直做到现在，也有几个月的时间了。在未来目标的部分，我希望在这一行继续的耕耘，毕竟算是有热情还有兴趣。现在开始正式我的专题报告。首先，我感谢一下我的指导老师康怡倩老师，没有他也没有现在的大家看到的作品。他在教导的方面下足了苦心，所以真的很感谢他。OK， 那我的专题名称我把它取了一个名称叫做 Stack Galaxy 牛排星际。大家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牛排我就是要做餐厅嘛。那再来 Galaxy 就是它的主题，它想要打造一种星际的感觉。而我有一个副标题：沉醉目光漂流在星际的浪漫。这一句呢，它也是跟它的整个内容有关系的，是比较一种浪漫的营造。当然，包括我的背景部分，背景就是一面星河的视觉效果。那大家可以沉淀一下，感受这一页的气氛，因为我接下来的每一页都会跟这一页有相当的关联，所以我其实这一页就可以述尽了我这个专题的大部分主轴：牛排餐厅、星际、浪漫，这样。那为什么叫 Stack Galaxy 呢？传说中，恋人在彼此的眼中能看见美丽的星河，所以我把它以这个做设计的发想，来打造这个适合浪漫约会的主题餐厅。设计概念：银河、星辰、科技、浪漫、夺目，这都是它很重要的元素。在主要建材的部分，我用了镜面不锈钢、雾面不锈钢、盘多膜、黑白跟大理石、黑镜、玻璃，这几个都是为了营造一种比较科技前卫的一种氛围，去做设计概念这样。空间格局，我帮它做3层楼，3层楼的牛排餐厅。那在1楼的部分，它的空间有接待区、用餐区、厨房、厕所、园休室。2楼用餐区、吧台、厕所。3楼用餐区、VIP 区，甚至求婚区，还有厕所。这是它大概空间的一个成分在里面。好，那刚才有讲到3层楼嘛，首先我在每一层楼都会去把它取不同的名字。当然，它每一个名称呢，都会围绕着 Galaxy 这个主题去做环绕。像1楼取名叫星河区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星河区的平面图。这是1楼，那入口的地方在左下角这个箭头，一进门有个旋转的大门，这个大门也是为了配合我的 Galaxy 的一个圆的概念，一直到进门。其实这整个空间呢，可以感受到一种很多的弧形，还有一些，像这个圆圆的小颗的，这是地灯，我摆了很多地灯，还有这个弧形是不锈钢条，砍在地板上去做设计，它整个营造出来的感觉就是一种流动的一个韵律，就像我讲的，取名叫做星河区。OK， 那一进来就是接待区嘛，一个造型比较炫一点、科技感的柜台，那开始做迎宾，那一直从服务员带到后面的这边是酒柜，酒柜可能有客人有饮酒的需求，可以在这边做点选，那再到旁边的肉的展示柜，这边一连串的一个动线，那到大家可以看到一进门会看到一个星河喷泉，这也算是一个
1楼的一个很重要的焦点，再搭配上这个回旋楼梯，待会可以做呈现。那再来用餐区的部分，我分成这一组沙发，我可以容纳4个人，所以这是大概1楼的座位的安排。那其他呢，像大家可以看到弧形的墙面一大面的，这也是为了配合1楼新河区的一个概念。那一直到厕所、员休室、办公室、扫具间等等的。这边看有一个门，那这个门是高级餐厅，它用来进出原物料，或是内场人员、服务生，他去做上班或上下班的一个通道，在这边，跟下面这个一开始的大门口做一个区别。好，那再来厨房呢？厨房就是一些很简单、注重实用性的一个空间配置。厨房，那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，大家看一个叉叉，这是菜梯，用来出菜到2楼、3楼，就用这个菜梯。那其他像水槽啊什么什么的，厨房的一些配置。OK， 那这是1楼，新河区。接下来我来带大家感受一下它的3D 图。好，那就像我刚刚讲到的，它是一个比较流动性、有韵律的感觉。除了像地板上的一些弧形装饰，还有很重要的在天花板的部分，做了一些不锈钢板的折叠，让它具有一种韵律感、流动的感觉。还有灯光的营造，特别是在盘多膜，我这地板是用盘多膜，那它天花板的灯打下来，就有一种你好像一踏这个餐厅，就有一种步入云端的气氛。那后面就是我讲到的酒柜，还有选肉的地方，还有一些回旋梯啊。再来，这是另外一个角度，可以看到座位区的特性。那座位区的这个设计呢，它就是一种前卫的概念。我用不锈钢板去凹一个包沙发，这样去做比较科技感。那刚刚看完了1楼的新河区，再来我带大家感受一下2楼新宇区。2楼的名称就叫新宇。好，首先是平面图。那从刚刚1楼上楼到这边，从这边上来，那就会看到下面有个很大的突出的一个夜景台，可以观赏夜景。一直到旁边的也是有个酒柜去做展示的动作。而其他呢，在2楼的部分，会看到2种形式。这个我现在要圈起来这个部分，它这个是2人座，那再到旁边，还有个单椅的是坐4个人。所以我这个层楼，它就是这2种的款式沙发去做拍摄。而在地板的部分呢，就是很多营造一种流星雨的概念，像这是不锈钢条在中间砍灯带，待会3D 大家可以更清楚的看到。所以在2楼啊，2楼大家整个布置就是银河嘛，流星雨，包括像是备餐台这个款式我也是以流星星系去做打造的。那再来另外一个2楼很重要的焦点是吧台，它当然也是少不了流星的概念，就是一个弧形。那客人可以在这边做，可能服务员帮你做调酒，就在这个地方进行。而下面这边是做展示。OK， 那这边是2楼的一些配置。接下来3D 2楼的新宇区。那这样就比较，除了地板的这个灯带呢，还有天花板的一些流星雨的意象，就比较有一种被流星雨包围的感觉，就好像你好想在大气层，然后在这个流星雨里面。而大家看到后面，我会看到我的题目 Stack Galaxy， 它也很清楚的打在我的墙上。而在它下面呢，下面有个端景墙，这是做一些灯光的营造，来去打造流星的气氛。这是另外一面，这边就可以很清楚看到
我一上楼会看到一个很漂亮的夜景，那旁边也有一个酒柜的展示。OK， 还有地板的一些，这地灯也有一种引导动线的一个作用在里面，除了营造气氛，也有引导动线这样。这边就是从3楼看到2楼的一个景象。这边就可以更清楚的看到我刚刚说到的一个端景墙，在这个 Step Galaxy 的下面，包括像这个流畅的弧形也是打造一种流星的速度感。那这边是座位区，2楼星宇区的部分。接下来是吧台，吧台也是少不了流星雨的一个元素在里面。除了像柜台的造型，还有吊灯，这吊灯我特别去做设计的，也是以一些流星雨的画面在里头。OK， 那后面就是一些调酒啊，一些调酒的部分。这是另外一个角度，这样看起来就有一些流星雨的样子。OK， 那以上是2楼，接着大家来看一下3楼，3楼星光区，把它取名叫星光区。好，首先看一下平面。我们从楼梯这边上来，第一眼看到会看到一个蛮特别的外星人蜡像。这就在我3楼的部分呢，这个外星人蜡像它占了很重要的一个部分。因为我3楼是讲星光区嘛，所以少不了星光以外呢，我还是有做外星人，因为你在这个角落大大小小的角落，我会看到一些外星人，他们在这边出现，所以我的包括装潢的元素也会涵盖在一些更科幻、更加未来感的元素在里头。OK， 那我刚刚讲到的上楼之后，其他空间像是 VIP 区，这边有个独立的空间去让VIP 的客人去做用餐，可能你想开 party 或是一些特别的宴会，可以在那边做处理。那下面就是很漂亮的一个夜景，那我还特别放了一个又像眼睛又像弯月的一个形象沙发在这边，坐在这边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外面的漂亮的夜景。而在地板呢，大家明显的看到这个材质不太一样，是做玻璃，通透的玻璃，所以它可以从3楼看到2楼。那除了外面的夜景呢，你的脚底下也是腾空的，这样更有一种遨游在星际的感觉。OK， 那这是 VIP 区。那接着其他就是很简单的一些座椅布置，因为毕竟3楼是比较特殊的，比较 VIP 一点、高级的感觉，所以座椅并没有太多。OK， 那甚至连我刚刚讲到求婚区，求婚区也是一种极光隧道的概念去做打造，它可能会很漂亮的灯光啊，去营造一种极光的感觉，很浪漫这样子。OK， 那这是3楼。我们接下来感受一下3楼星光区的3D 图。首先是 VIP 区，那这个 VIP 区呢，我们可以很清楚地看到这个墙上啊，这幅画应该大家都很熟悉，它是对，应该有人有反应的，它是蒙娜丽莎一幅名画，我把它的头改成外星人，更有一种就好像叠合出了异空间。感觉你到底是在活在现世呢，还是你已经遨游在外太空了？就是好像蒙娜丽莎也变成外星人，去做 VIP 区的一个端景墙。而在墙面的部分呢，我刚才讲到嘛，3楼 Step Galaxy 的3楼叫星光区，所以它一定少不了星光的一些打造布置。我在墙面是一些灯带的切割，还有一些凹凸。去打一个造型，特别是在天花板这个大大小小的灯具，我设计的来源一个概念是说，外星人嘛，那一定有飞碟，所以就变成了现在看到这个灯，大大小小，然后飞碟的灯，包括像是 VIP 区主要的照明上面这个飞船，然后外星人的飞船这样。
VIP 区就这样嘛，有这样有独立的夜景，还有独立的空间。再来是厕所，厕所看到一颗蛋，为什么有颗蛋呢？我想说外星人的感觉吧。那大家一定有看过一部电影叫《MIB 星际战警》（Man in Black）。OK， 那它 Man in Black， 我就来一个 Man in the Egg。OK， 那就是一颗蛋的意象。然后南侧就是从这边这个门，这门是感应的，可以走进去，然后去做如厕的一个动作。包括像蛋的头上有个绅士帽，它其实就是一个飞碟嘛，它就好像帽子又好像飞碟，也是一种奇幻的感觉。那再来，刚刚看到两个外星人嘛，好像在用餐，这一种蛮有趣的感觉。You are the most shining star in my eyes， 这就符合到我的主题。沉醉目光飘流在星际的浪漫，对。那像墙角这边有看到一个相框，相框里面就是大家看到这个景象的一个 double， 一直重复再重复。我是为了营造一种迷幻空间的感觉，就好像里面又有东西又有东西这样。OK， 那看得出来这两个外星人已经沉醉在对方的目光了。OK， 好，那以上 Stack Galaxy。这是我的报告，谢谢大家。那看完很炫目的这个星际银河的实战空间设计，不知道各位老师有没有想要对同学有提问的？端盘子端了多久？端盘子端3年多。对。本来学什么？本来是高中普通科，对，所以就一直读书嘛，但是读又不是读得很好，所以就没什么想法。到后面开始学了室内设计，才开始慢慢的深入了解。对。很有潜力。你唯一要注意的是，未来你入业之后不要太嚣张就好。谢谢。这些能力都是你在这边学到的吗？也是从无到有，就是从这边开始去慢慢的，因为那个时候上班我是负责顾店的工作，那我每天有些店就是顾店没事做嘛，就一台电脑我一直在玩那些软体，所以就从平面图，然后3D， 再看一下网络上别的设计师的一些作品，去开始了解一些发想一些概念，那就磨到现在有一点点样子了，对。你要还一点薪水给你老板。还在磨。是。请问今天你的造型是自己设计的？对，是包括服装设计，我有在星际的概念里面。对。你刚刚是 Max 画的还是？对，3D Max。Max 画的。是。这个课程1年嘛？对，学1年半。1年半。那我们非常谢谢李金的同学。